感谢支持小发哥，点赞关注来一波。大家好，我是发发。发发今天有点感慨啊，时间飞逝，让我们看不到他的背影。转眼间，发发拍短视频已经有一个多月了。经过这一个月的努力，发发终于还是一无所有。不过，我依然没有放弃改变自己生活的决心，所以我决定给自己买台车。那买车可不是小事，马虎不得。经过发发的精挑细选，讨价还价之后，今天（括号此处应该点个赞）啊，嘿嘿嘿，我终于把它提来了。搞错了，再来。咦？你们以为它只是一个汽车模型？下面让我们见证奇迹的时刻。咦？好吧，我承认它就是一个模型。从未见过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这才是我花了80块钱淘来的二手货。不过它之前的全新售价是868元。为什么这么贵？因为它属于汽车厂家定制的汽车模型，而非玩具汽车模型。不但可以把玩，而且还具有收藏意义。给你们看一下细节，汽车模型有多重。等你们看到它的重量，你们就会认为它不是一台普通的汽车模型。看一下，1127克，也就是说它有2斤2两多。试问普通的汽车模型会不会有这么重？这台汽车模型做得非常逼真。这个门好像有点问题，可能是螺丝松动了，应该是卖家之前没有保养好。花了80块钱买了这个定制版的汽车模型，我已经感觉很划算了。有点小瑕疵无所谓，这种汽车模型3岁以下的小朋友不适合玩，万一不小心拿掉了砸着小朋友的脚会很痛的，因为它有2斤多的重量。在发发看来，一个普通的玩具汽车模型是达不到2斤多的重量，而且它的做工、它的用料是达不到这种效果的。这台正儿八经就是一个原厂的汽车模型，里面的驾驶室、驾驶舱、方向盘做的都特别逼真，包括仪表盘什么都有。而且你有没有发现这个小细节，它还是一个电动座椅。整体材质大部分选用的都是很厚的合金。发发很早就想买一台这种厂家定制的合金车模，但是因为它的价格实在太高了，发发一直没有舍得买。这次80块钱淘到了一个二手的合金车模，真的超划算。好了，就欣赏到这里吧，我要去接老婆下班了。